一直听说墨江这边有个网红路卖各种吃的，非常热闹，早就想来了，但店里面忙着，一直没有时间。正好今天客人比较少，汤收得早，我们就过来了。但好像来晚了，好多都在收汤了。老板，你们一般都是几点出摊？怎么现在就开始收了？哎呀，我们出摊还算好了，5点半，差不多6点到这里。看我儿子一来就遇见一个熟人，换了一个棉花糖吃。老板是我们家的人，他连二维码都收起来了，怕我付钱。好吃吗？好吃，你钱都没付。哇塞，一路看过去都是卖烧烤。哇，你看老板生意好好哦，这家生意也好好，你看直接烤架都烤不下。可能现在正是吃烧烤的时间吧，所有的烧烤摊贩生意都太好了，连我都心动。也就是现在我店里面的生意还可以，不然之前但凡有这种挣钱的地方，你们肯定能见到我的身影。现在我看到他们这些生意好，我还是跟着心动。龙哥，我看见那里有那个网红椰子蛋，我们去削一个吃吃看。走。老板，你这个是那个网红椰子蛋吗？对呀。多少钱一个？哇，老板还有冰镇的，削3个。削3个呗。以前都是在网上看人家喝，今天我自己也可以喝到啦。之前我在网上刷到的时候，就一直想买这个椰子回去自己扛着试试了，但是没找到。是不是削这个比较费力？老板娘刚才说了，她削不出来，只有老板行。第一个马上就成功了。每个生意人都不简单，快10点了，他家的宝贝还在这里陪着。这确实是个细致活，你看我们要几个，夫妻俩都齐上手了。儿子，好喝吗？滚滚，不是护住了就会。这个好像把里面的椰汁喝完以后，还可以吃这个白色的椰肉。对。谢谢。忙这个。我老妈他们肯定也没吃过，待会去给他们尝尝。晨晨，走。下午就特意留着肚子没吃饭了，我一定要在这里炒个米线吃。老板，炒米线还有吗？没有了，只有炒饭了。妈耶！老板生意太好，全部卖完了，没吃上。炒米线都卖完了，但龙哥想吃烤生蚝，给他整几个，10块钱4个，给他烤了30块钱的。炒米线都卖完了，但是你的烤生蚝给你买了12个。好的。那我就只能吃掉一个椰子蛋了。这里面的椰汁真的好甜。汤喝差不多了，我尝一下这个椰肉。它怎么会是硬的？我以为它跟果冻一样 Q 弹。龙哥的生蚝烤好了，从来没有吃过，但今天太饿了，我想试一个。哦妈耶，这粘在上面的，腥吗？不腥，你吃吗？怎么样？我不喜欢。行。现在才10点半，就有90%的摊位都已经收了。我们来太晚了，啥也没买到，就喝了一个椰汁，吃了2个生蚝。打道回府了，但肚子还饿着呢，返回城里面吃个炒米线。解锁，自己脱掉。哇，我的宝贝真棒！另外一只，另外一边。加油！嘿，哎，快点加油！啊，真棒！再进去一点。啊，长大了，会听话了。走吧，吃个炒米线回家了。你要吃吗？吃。要吃分给你吃一点。我不吃。吃饱喝足，回家。到家了，以后没啥事儿，还是只能老老实实在家待着，因为才出去一会儿就花100多了。你把今天那些用过的低油盘洗了我先带你儿子上去休息了。好，快去。睡觉去了，今天视频就到这里，朋友们，拜拜，下期见。